你知道吗？很多人在对抗咳嗽时都会选择一些食物来帮助缓解症状，你尝试过其中的哪些呢？让我来给你介绍3种吧。第一，蜂蜜。是的，蜂蜜不仅是甜美的食物，也是一种很好的止咳良药。将1勺蜂蜜加入温水中，或者直接吃1勺蜂蜜，都有助于舒缓喉咙和减轻咳嗽的症状。第二，姜汁。姜汁不仅可以给菜肴增添美味，还有助于缓解咳嗽。你可以在茶里加点姜汁，或者煮一些姜汁水来喝，都能够减少咳嗽引起的不适感。第三，柠檬。柠檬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是一种很好的抗氧化剂，也有助于增强免疫系统。将柠檬汁加入温水中喝，或者加入蜂蜜一起饮用，对缓解咳嗽有着不错的效果。这些食物都是很多人在对抗咳嗽时的选择。但是记住，如果咳嗽持续时间过长，或者伴有其他严重症状，一定要及时就医哦。您是否还有其他的想法和发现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和我们分享，并点赞和订阅我们的频道。愿上帝保守您的灵魂体健康，祝福您天天过得幸福喜乐平安。